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开箱王菲在日本去年重新发行复刻的另外一张专辑，就是哒哒《胡思乱想》，或是日文的《梦游》。那其实这次王菲在日本发行的复刻黑胶三张，第一张就是上次介绍的精选，还有这张就是梦游，还有另外一张是天空。这张专辑呢，它的封面就是长这样子，然后背面是这样。那不同于精选，因为它是只有单黑胶，所以它的设计只有是一个类似封套这样子。然后里面就是一个歌词本，一面是中文，然后一面是日文，没有其他的图片。然后黑胶的设计是长这样子。然后中间的部分就是跟它的专辑的设计是一样的。然后其实在之前没有真正听过这整张专辑啊，只听过一些主打歌。其实这张专辑还蛮好听，它的黑胶的音质也还蛮不错的。值得一提的是《誓言》这首歌，它在这次的复刻三张里面都有收录。所以啊，这是今天的开箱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或是你也喜欢这张专辑哪一首歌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讨论。我们今天开箱先到这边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